我在临床上看到太多病人不是因为感冒咳嗽来看诊，而是咳嗽已经3个月了，一直有痰，检查什么都没有问题。我问他们，那你们吃什么药？他们就说西医开了一堆止咳药、抗生素，吃了没什么效，停药又咳。我再问他们吃饭好不好，睡觉怎么样，有没有觉得头重、嘴巴黏、舌苔很厚？病人就会说对对对，我就是这样。其实这些都不是普通咳嗽，是你体质的问题，是痰湿体质。这种体质不是你这1、2天造成的，是你日积月累吃错、睡错、想错造成的。我跟你讲，痰不是你想的那种咳出来那团黏黏的东西而已，那个叫做有形之痰，你看得见摸得着。但还有一种更麻烦的痰是无形之痰，你感觉不到它，可是它在你的身体里面兴风作浪，扰乱气机，阻塞经络。藏在哪里？有的人脑袋昏昏沉沉，好像脑袋里灌了水；有的人眼睛一看书就模糊；有的人心里莫名烦躁、焦虑，晚上睡觉一直翻来翻去；还有人月经来了像泥浆一样不规则、带血块，这些都是痰的表现，不是西医所谓的神经问题或者自律神经失调。那些病名只是名字，问题在你体内的湿气和痰。我讲个例子，有个女孩子来看我，她30多岁，脸色发黄，舌苔厚腻，说她1年4季都咳，咳完又咳，特别是早上起来痰很多，黏黏的，吐不完。西医说她肺没问题， CTX 光抽血通通正常。她说她试过各种偏方，连蜂蜜柠檬水都喝过，就是好不了。我一看她舌苔，立刻知道这不是肺的问题，是脾出问题。脾是生痰之源，你吃什么东西，怎么消化，身体如何运化，全靠脾的功能。如果脾虚，水湿就运不出去，就在体内积着，变成痰，痰多了，肺就受不了，因为肺主肃降，本来应该把气往下走，结果痰把路堵住了。你说你咳不咳？我给他用的是最简单的方子，2陈汤。你们可能都听过半夏、陈皮、茯苓、甘草加一点生姜，这个方子就是专门对付这种痰湿体质的，它不是什么强力止咳药，而是从根本上去除痰的源头。他吃了1个礼拜，咳嗽减轻，2个礼拜后痰就几乎没有了，整个人清爽很多。3个月后我再见到他，像换了一个人，连皮肤都亮了。他说他终于可以睡个好觉，也不再怕一吹风就咳嗽。痰湿这个东西不只是肺的问题，你身体的5脏肝心脾肺肾都会受它影响。很多妇科病，比如乳腺增生、卵巢囊肿，其实根源也是痰。你身体里面的水湿代谢出了问题，它就往有空隙的地方跑。乳腺、子宫、卵巢就是它最爱藏的地方。你西医开刀割了一个，过几个月又长出来，不是割得不干净，是你体内的痰根还在。我在美国行医的时候，很多病人就是这种情况，西医检查不出毛病，却天天头昏脑胀、胸闷乏力，一直以为自己得了绝症。我告诉他们，这叫痰蒙心窍。中医讲痰迷心窍，痰阻肺气，这些不是文学用语，是很真实的病理状态。很多人不相信，他们以为吃冰没关系，喝牛奶没关系。我告诉你，牛奶是最容易生痰的东西，尤其是乳糖不耐的人，喝下去肚子胀、肠胃堵、舌苔腻，你舌头每天舔着自己的舌苔都觉得厚重，那个就是你体内的湿气在作怪。吃冰更不用讲，冰是寒邪之最，它直接把你的阳气打下去，脾阳一虚，水湿不运，就生痰。有些人会说，老师，我又不喝冰水，我都喝温的。结果我问他早餐吃什么，他说1碗凉豆浆加油条。我说你这不是温热，是温死自己。你从嘴巴吃进去的食物比你喝进去的水更重要。豆浆是生冷的，油条是杂物，两个加在一起是寒加湿，最伤脾胃。我常说痰是百病之源，这不是我发明的，这是古人早就总结出来的。只不过现在的人活得太快，吃得太杂，睡得太少，动得太少，才会让痰越来越多，病越来越多。你吃西药把症状压下去，可是痰还在原地，你只是骗自己说好了，其实没好。你如果是我的学生，你要记得一句话，诊病不是看报告，是看人。报告是参考，舌头才是根本。你要看舌头、摸脉、闻气味，看精神状态。中医讲望闻问切，不是浪费时间。
那是千百年传下来的辩证方法，能帮你发现一个人有没有痰湿体质。一个痰湿体质的人，你摸他的脉通常都沉滑，沉是因为湿邪往下沉，滑是因为痰饮流动不畅。你看他的舌苔多半是白腻或黄腻，而且厚重的像刷子一样，这种舌苔就是湿邪重，痰积深。你再看他的体型，多数是圆润偏胖，肉松，肌肉少，脸色不清透，眼白混浊，有的人还常常长痘、粉刺，皮肤油腻，这些也是痰湿的外在表现。尤其是台湾这种潮湿的气候，加上饮食习惯喜欢冰凉生冷，又爱吃甜食、奶制品、糯米、杂物，你想不痰都难。我每次去台湾讲课，都劝学生少吃冰，别喝豆花、烧仙草。你看那些夜市卖的全是湿气的来源，你吃进去一次没事，天天吃，年年吃，你的身体就变成痰湿工厂。还有一点非常重要，痰湿不是只有胖人才有，很多瘦的人也满身是痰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脾虚，他们脾胃虚弱，代谢差，湿气也运不出去，照样形成痰湿，只是不会体现在体重上，而是体现在精神状态和器官功能上。我还要提醒你，有些痰湿体质的人不但会咳嗽，还会有很多其他问题，比如说他们常常觉得胸闷、呼吸不顺，甚至有轻微哮喘。还有的人会头晕、耳鸣，耳朵像塞住一样，这个不是耳朵的问题，是痰上脑清窍了。你看有痰的人头脑很少清楚的，他不是缺睡眠，他是痰堵在脑子里。你再看他讲话也容易语无伦次，心烦意乱，那都是痰迷心窍的表现。有些年轻女孩子脸上老是长痘，不管是额头、两颊、下巴，全都是密密麻麻的闭口或红肿痘痘，他们跑去做医美，擦药膏根本没用，你知道吗？那些痘不是外面的脏，是体内的痰湿热上犯造成的。你体内湿多，热也多，热就真的湿，湿就包着热，两个缠在一起，从毛孔往外冲，自然就是痘。而且痰湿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它可以变化，它会随着你的饮食、情绪、作息调整而消散，也会因为你乱吃、乱想、乱睡觉而加重。你今天吃个炸鸡，喝杯珍珠奶茶，明天你舌苔就白腻，喉咙就痒，鼻子就开始过敏，你别不信。这种变化我在临床上看到太多。中医讲五脏脏精而不泄，但你要知道五脏之间不是各做各的，它们是相互影响、互为表里的系统。你身体出问题，不是单点爆发，是系统出错。痰湿体质的人，五脏几乎没有一个是干净的，哪一脏功能稍弱一点就会出问题。我临床看病不是单治肺、单调脾，而是整个五脏一起看，特别是痰湿体质的人，一定要从脾、肺、肾三脏下手。你要知道，肺是痰的容器，脾是痰的工厂，肾是水液的总调度。你工厂拼命生产，容器一直装，调度又调不出去，你说你身体怎么会好？所以我说，治痰的第一步一定是治脾。脾是你身体里面的运输系统，它负责把你吃下去的东西转化成气血和津液。如果脾虚了，运输力变差，水湿就堆在那边，久而久之就变成痰。这个痰一开始是在脾里，后来流到肺里，就变成你咳出来的痰。你不解决源头，光治肺是没用的。你止咳，痰还是在，你不吃药又咳回来了。很多人以为咳嗽就是肺病，其实不一定，肺只是个受害者，真正的凶手是脾。你看那些痰湿体质的人，大多都有脾虚的表现，吃一点就胀，不容易消化，便溏，容易疲劳，四肢沉重，甚至眼皮也重，讲没两句话就想睡觉。脾虚生湿，湿久生痰，这是一条完整的路。你不懂这条路，就永远治不好病。还有肝也会帮凶，你们不要以为肝只是排毒的，肝主疏泄，它调节情绪，调节气机。如果你情绪不顺，长期郁闷、生闷气、压抑，肝气郁结，气机运行就不畅，气不动，水就停，水停就是湿，湿久就是痰。所以我常常跟病人讲，你要开心点，不然你就是自己制造痰。他们还以为我在开玩笑，我说不是你吃错，是你想错。我们身体的能量是有限的，你把太多能量放在烦恼、生气、纠结上，脏腑就没力气运作，怎么可能把湿气排出去？更重要的是肾，肾是水液代谢的根本，它像水库一样。如果你肾阳虚，水的动力就没有了，就像水泵坏掉一样，水就堆在身体里，
你有没有看过那种人，腿肿、腰酸、怕冷、小便不利？这些人湿气重得不得了，原因就是肾阳虚。你去泡温泉、艾灸、晒太阳好一点。一遇到寒气，下雨天又整个不行，那就是肾阳在退，湿邪在盛。痰湿体质的人很多都是肾虚的人，尤其是那些长期失眠、腰膝酸软、记忆力差、性功能下降的人，他们都以为是年纪到了，其实是肾阳被湿困住了。肾阳不升，脾阳也跟着虚，你身体整个阳气一沉，就像一台快熄火的车，油门踩不动，水汽排不掉。你说那痰怎么不升？